同样也是宣扬好的观念，无间乡公所为让廉洁以及诚信等等的价值观可以向下扎根，首创县内先例，在幼儿园举办了廉洁动故事的校园宣导活动，透过剧团的生动活泼的演出，让廉洁的理念可以深植在学童的心中。五节乡公所今天在五节乡立幼儿园举办廉洁动故事校园生根的宣导活动，总共有幼童以及家长约400人参与，并邀请到丑小鸭剧团演出动物学校选班长的活泼生动有趣的剧情，让小朋友体认到廉洁诚信美德的重要性。学我学我，慢慢说慢慢说，不要喷口水啊。老师，我最负责了，我告诉你哦，这个平常同学的便当吃不下的时候，我统统负责把它吃光光。还有，连他们的零用钱，我也负责帮他们花光光。啊！你怎么可以把同学的钱花光光？哦，那个不算了。所有的政策都需要向下扎根，我们一个人最大的可塑性就是在小的时候，幼儿园这个时期。这个时期如果能够将政策非常活泼地融入小朋友的生活当中，进入小朋友的观念当中，我相信再过10年，再过20年，台湾将会非常的年轮。那这一次啊，我们五节乡公所是首开先例，在我们幼儿园办这样的活动，我想透过今天这样的一个活动的演出，一定可以让我们这些廉政的小种子啊，慢慢的发芽茁壮，哦，也会让小朋友大家以后都是一个非常诚实、非常守信，都有很好的品德。我相信今天的活动一定会发挥到寓教于乐的效果。公所期望透过这种寓教于乐以及反贪游戏等等方式，让廉政理念以及品德教育潜移默化扎根在学童心中，散播廉政种子，有朝一日能够开花结果。以来新闻记者石世民采访报道。